老公啊，吃点啥？我看你的表情，意思就是减肥计划又搁置了，是不是啊？不是搁置了，彻底失败。你就说你给我做点啥吧。今天整点大的，庆祝一下，庆祝一下减肥失败。对呀、啊，不然呢？是不是好久没带这围裙了？是不是还是一如既往的粉呢？给你腌点排骨行不行？烤上啊？行。给你弄个芝士排骨行不行？那必须行。哎，你太恶心。给你舔了。哦，蒜蓉酱，不是几样，腌啥啥好吃，这声音不太好听。嗨，蒜蓉酱拉肚子了，跟我今早有点像。是我不爱吃啥，你使劲往里放啥？它只是提到一个增香而已，一点都没感觉到。你不要因为你不爱吃，你就说你感觉不到。你像我对你的爱，你感觉不到。你表现表现呀，你让我感觉一下子。擦浪开。baby， 擦浪开。擦擦汗吧，你还是。我那小手裹上酱料，白嫩白嫩的。哎呀，你那个嘴能不能离我手远一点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世界上有一个很恐怖的东西，叫做饥饿状态的尿酮，你知道吗？你见啥你都吃。又扔啥？这是啥？涮个锅呗，吃烤排骨，完了给你烤点串，完了再弄这个涮锅。六啊！发芝士啦！可以了。哦，这是什么幸福的味道？这边开到九十度。牛，好家伙！一盘现切的卷，熟肉、牛排、鸡排、鸡翅、烤肠，还有这个等我。我对你说什么好呢？完了，锅无法表达我对你的爱慕。加肠，我太快乐了！我怎么长了你这么高？加这么高，好有好玩意儿呢！啊啊啊！就是假，好玩意儿。嗯，芝士好了，锅也好了。人家这松下聚嗨盘，你那啥聚会吃，这一天买回来是咱俩吃。谁家吃这么大量啊？你看我给你备的全部了，全部全部全部，我还特意给你把它签子给折折了，折短一点。你都没有注意到我现在这么疼你吗？别亲我，疼你归疼，别亲，不要亲我。那天谁喊的自己七年零十一个月都没亲过女人了？那是我自愿的。这大阵仗啊，过年都没阵大阵仗，滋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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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滋。咱俩上账，熟了是不是就干饭了？开始啊，快点啊，快点啊，快点啊！看好了啊，好香啊，一开饭这个味儿。哇哦！朱先生，你看，你看今天晚上给你准备的东西还满意吗？满意，咱不先碰一杯吗？嗯。我都没吃呢，你敢动筷子锅一旁？大哥说的对，真是。我自罚啊！哎，话呢？我不把眼睛瞪大，你是不是不怕我？谢谢亲爱的赐我这么丰盛的晚餐。哎，对喽。火锅烧烤一体化，我这个梦想终于实现了！快给我卷一个芝士，多裹点，多裹点。你裹了个寂寞山，全给我裹筷子上了啊！啊！哎，怎么又把你假牙薅下来呢？火一旁，你慢点吃行不？我跟你抢吗？我饿了，来不及吃，胖了。你跟他较劲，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？哎，锅里一块肥牛都没有了，锅一旁。还有，火一旁是不是逼我发大招？大妹，大妹，大妹。